当晴天还原端有音效后，今天的话呢，我们来说一下这个晴天啊。大家也知道啊，就是说政服当中的晴天和王者之息，它并没有端游的那种打击音效。然后呢，这个各位就不用担心了。目前的话呢，体验服是把晴天和王者之息给优化了一下，把这两把武器给加上了这个打击音效啊。我现在不说话，你们自己听一下。如果说你们没有听出什么对比啊，你们再听一下目前政服当中的晴天啊，再听一下刚才那一段视频里面的晴天啊，两者的话呢区别在哪儿？那我说啊，加了这个击杀音效的晴天之后啊，打击起来应该会手感会更好一点。然后呢，就是这个王者之力啊，它的话呢跟晴天也是一样的。我现在不说话，你们自己体验一下。好吧，然后再对比一下这个政服当中的王者之力，怎么样？区别是不是一下子就出来了呢？那么不知道各位观众啊，对这次这个改动呢是有什么看法？欢迎评论区留言。那么好的，我是阿轩，咱们就下期再见，各位拜拜了。喜欢的话呢，不要忘记点赞转发一下哟。